嗨，大家好！所以今天我就再次来到了黑手工作屋，现在终于算半开放了吧，所以车厂全部都可以开工了。所以今天我来的目的就是因为 AE70最近都跑得很 rich， 就是走着很多油，它大概程度where它的 engine 会进入一个 hydraulic lock 的情况下，就是它的油会喷多到累积在那个 combustion chamber 里面，然后当那个 piston 要在它的 compression stroke 的时候，因为我们是无法 compress 液体的，所以就那个时候那个 piston 就会卡着，它就无法再上升，那引擎就会死掉，所以这个就叫做 hydraulic lock。所以现在我就到黑手这里，要让他检查看到底是什么原因让这个引擎走着那么的 rich。所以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是，大家玩车或驾车那么久，有没有试过那种情况，就是当你自己在驾着那辆车的时候，那辆车就给你很多的问题，然后当你一拿那辆车去那个车厂的时候，那些问题就会很奇迹的消失掉。现在我的 AE70就正在给我这个问题，前2个月就完全就是走得很 rich， 而且就是一直会做那个 hydraulic lock 的问题。今天我一开去黑手工作屋那里，那个问题就立刻消失掉了，所以真的是无言。我只可以讲的是，这辆车应该很怕黑手吧，所以现在竟然驾去了黑手那里，他又一点事情都没有做，我就只好再拿这辆车出去随便的到处的驾走看看，再看那个情形会不会再发生。来爷，真的这次跟我死掉。那个问题终于来了。OK， 快是12块，快加回黑手那里吧。4AG 大家好，我终于回到家了。在你们所看到的，现在突然间下起了一个很大的雨，所以今天检查了 AE70过后，这最大怀疑就是那个 map sensor 的那个，就是那个 map sensor 的那个 connection 那边的那个 socket pin 中，所以你一咬到它就会造成它读不到那个 vacuum 的 signal， 所以那个电板就会突然间去到 full reach。这个是我们最大的怀疑，就是那个东西在作怪。过后黑手重新用 contact cleaner 洗过，然后多少重唱那个 wire 过后，就突然间顺了起来。过后我就有拿车去试一下。过后，他突然间又在重复回同一个问题，就是他又在开始
补很多的油，然后导致那个车就开始又在 miss 得很厉害，然后我就停了车一下子，然后我再发动回这辆车要驾回来的时候，突然间那个问题又在消失，那辆车又在完全驾得很顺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我相信玩车的人都会很不喜欢这一点，所以玩车的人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同意我这个说法？如果一辆车发生一个问题，你宁可它那个事情一直继续的发生下去，不要一时好一时坏，这样反而有时很难琢磨到问题在哪里。这个是我个人的看法，所以我不知道你们同不同意。但是同意也好，不同意也好，我也很想知道你们的看法是如何，所以你们可以把你们的看法放在以下的留言箱让我知道。好了，所以这一集就到此为止。我想再出去做更多东西也不能，因为突然间下了很大的雨，而且回着我家的路上都有一点轻微的淹水了，所以我现在也要这时候去冲个凉，因为这个是个很不好的生病的时候。好了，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集，我们下一集再见。